各位同学，大家好。上一节我们学习了绿色债券的投融资价值，下面对当前一些典型的绿色债券品种进行介绍。相关内容会分为前后两节。本节主要对绿色金融债、绿色公司债、绿色企业债和绿色债务融资工具四大绿色债券类别进行学习。下一节会进一步探讨一些更具创新性的绿色债券品种。首先来看绿色金融债。绿色金融债的概念最早出现在2015年12月，当时人民银行第39号文件，即关于在银行间债券市场发行绿色金融债券的公告出台，明确了中国金融机构在国内发行绿色金融债需要具备的条件和遵循的流程，涵盖了绿色金融债的定义、发行人条件、申请发行所需递交材料、债券募集资金用途及流向监管、绿色项目评估和遴选等内容。此后，随着我国绿色金融体系的建设和完善，以及国际社会对气候变化问题的关注和应对，绿色金融债市场得到了快速发展。绿色金融债要求募集资金100%投放于符合2021年版绿色债券支持项目目录的绿色产业项目，并且要求发行人在每年4月30日披露上一年度募集资金使用情况的年报和专项审计报告，以及本年度第一季度募集资金使用情况。绿色金融债鼓励发行人在申报发行及存续期内由独立的专业评估或认证机构出具评估意见或认证报告，并对绿色金融债支持绿色产业项目发展及其环境效益影响等实施持续跟踪评估。绿色金融债主要包括银行机构金融债、金融租赁公司绿色金融债、政策性银行绿色金融债、绿色证券公司债、绿色信贷资产支持证券等品种。其中，银行机构绿色金融债占到了70%以上，而其他绿色金融债就很少。银行机构绿色金融债的发行人又以大型商业银行为主，地方商业银行发行较少，这主要是因为绿色金融债发行主要挂钩项目类贷款，流动性资金贷款的使用不易识别和判断，难以对其进行追溯。基于流动性贷款发行绿色金融债比较困难，而大型商业银行的项目类贷款很多，因而发行规模也更大。我们知道商业银行客户群体分布在各种各样的行业，所以如果某个行业具有绿色属性，这个方向的贷款是可以作为绿色金融债的标的来做，但需要的是项目类贷款。这里有一个2022年3月成都银行发行的绿色金融债案例，募集资金用于发放绿色减碳项目贷款，涉及该行重点储备的新能源公交车、垃圾发电、固体废物利用、污水处理、城镇供水等绿色信贷项目。下面我们来学习绿色公司债。绿色公司债是公司债的一种，受到证监会和交易所的监管。2015年7月，中国第一支绿色公司债发行。2016年，上交所发布了关于开展绿色公司债券试点的通知，正式启动绿色公司债试点工作，为绿色公司债发行上市设立绿色通道，提高预审核及上市挂牌效率，并以专有 G 开头的上市简称统一标识，便于投资者识别和跟踪。此后，随着国家对绿色金融的重视和推动，以及市场对绿色投资的需求和认可，中国绿色公司债市场逐渐发展壮大。绿色公司债要求募集资金100%用于绿色项目的建设、运营、收购或补充项目配套营运资金，或者偿还绿色项目贷款，并要求发行人在每年4月30日披露上一年度募集资金使用情况、绿色产业项目进展情况和环境效益等，鼓励发行人提供绿色债券评估认证报告。绿色公司债也规定，如果发行人绿色产业领域营业收入比重超过50%，
或绿色产业领域营业收入比重虽小于 50%， 但绿色产业领域业务收入和利润均在所有业务中最高，且均占到发行人总收入和总利润的 30% 以上，可不对应具体绿色项目。绿色公司债券目前实行的是专人对接、专项审核，适用即报即审，并且可与普通公司债及其他特定债券品种同时申报。除了普通绿色公司债外，绿色企业资产支持证券、碳中和绿色公司债券和蓝色债券也属于绿色公司债的范畴。碳中和绿色公司债和蓝色债券，我们将在下一节进行学习。下面我们再来看看绿色企业债。绿色企业债是企业债的一种，一直以来受到发改委的监管。不过2023年3月7日，国务院机构改革方案发布，发改委对企业债的发审职责被划入证监会。2015年12月，发改委发布绿色债券发行指引，确立了节能减排、技术改造、绿色城镇化建设、能源高效利用等12个项目范围，这成为之后很长时间内绿色企业债的重要政策依据。在之前规定中，绿色企业债募集资金占项目总投资比例应小于 80%， 并且可以用不超过 50% 的募集资金用于偿还银行贷款和补充营运资金。而对于主体信用评级在 2A 加及以上且运营情况良好的发行主体，可使用募集资金置换由在建绿色项目产生的高成本债务。不过，根据2022年7月发布的《中国绿色债券原则》，绿色企业债募集资金需要全部用于绿色产业项目。绿色企业债对信息披露的时间和内容未在绿色债券发行指引中做特殊规定，也不强制聘请第三方认证机构，可申报后由专业司局评估。不过，在中国绿色债券原则框架下，绿色企业债需要符合相关信息披露及第三方认证要求。另外，绿色企业债仅允许就项目收益部分与债券本息规模差额部分提供担保，并鼓励探索采用碳排放权、排污权、用能权、用水权等收益权，以及知识产权、预期绿色收益质押等征信担保方式。国有企业发行的绿色债券以企业债为主，占比超过40%，而国有企业绿色债券发行人中有70%以上为城投公司。大家知道，城投公司是地方政府融资平台公司的简称，是一种特殊的公司制实体。城投公司一方面会接受地方政府的资产注入和财政补贴，另一方面则要承担政府投资项目的融资功能和建设功能。城投公司主要从事投资大、周期长、收益低、产生经营性现金流有限的公益性或准公益性业务，市场化程度较高的经营性业务较少，因而其持续经营对地方政府财政的依赖较高，也需要从外部途径进行举债融资。发行城投债便是一种重要的融资途径。绿色企业债中很大一部分其实是绿色城投债，这一方面是由于城投债本身就是企业债的主要构成，另一方面城投公司和地方政府关系密切，绿色城投债的公益性特征更加突出。不过目前绿色城投债余额占城投债总余额不到 5%， 绿色城投债仍有较大的发展空间。接下来我们来学习绿色债务融资工具。绿色债务融资工具是指境内外具有法人资格的非金融企业在银行间市场发行的募集资金专项用于节能环保、污染防治、资源节约与循环利用等绿色项目的债务融资工具。绿色债务融资工具接受银行间市场交易商协会的监管。2017年3月，银行间市场交易商协会
又发布了非金融企业绿色债务融资工具业务指引，以及绿色债务融资工具信息披露表和绿色评估报告信息披露表等配套表格，明确了绿色债务融资工具的定义、发行条件、信息披露等要求，构建了绿色债务融资工具的政策框架。2022年3月，银行间市场交易商协会发布修订后的非金融企业债务融资工具专项产品指南，从募集资金管理、发行注册要求和存续期信息披露3个方面，规范了绿色债务融资工具等19项专项产品的业务要求，有助于推动绿色债务融资工具注册发行及存续期管理工作的规范化和透明化。绿色债务融资工具要求募集资金100%用于绿色产业项目的建设、运营及补充配套流动资金或偿还贷款，并要求发行人在每年4月30日披露上一年度募集资金使用和绿色项目进展情况，在每年8月31日披露本年度上半年相关情况。绿色债务融资工具鼓励第三方认证机构对企业发行的绿色债务融资工具进行评估，出具评估意见并披露相关信息，鼓励第三方认证机构在评估结论中披露债务融资工具绿色程度，并对绿色债务融资工具支持绿色项目发展及环境效益影响等实施跟踪评估，定期发布相关评估报告。绿色债务融资工具主要包括绿色中期票据、绿色超短期融资券、绿色资产支持票据、碳中和债等。从发行结构上看，2022年绿色金融债发行规模3389.57亿元，占普通绿色债券新增发行规模的一半，其次是绿色债务融资工具和绿色公司债。但绿色债务融资工具和绿色公司债的发行数量要比绿色金融债大很多，这主要是由于金融机构单笔绿色金融债发行规模都非常大，绿色企业债无论是规模还是数量均较少。做一个总结，本节我们学习了绿色金融债、绿色公司债、绿色企业债和绿色债务融资工具4大绿色债券类别的起源和发展、监管要求和相关品种。下一节我们会重点对绿色资产支持证券、碳中和债和蓝色债券3个创新型绿色债券品种进行学习。